2014年只剩下最后一个月了，最后一个月。前11个月，有人得意，有人苦逼，还有人任性。12月了，2014年的最后一个月，能不能愉快的相处呢？12月，请你对我好点吧。北京这个妖风少刮一点吧。12月下场雪吧，成都。啊，北京太冷了。我想去三亚。减肥成功吧，然后最后就是到期末能够人品爆发。这月争取升职吧，钱能多一点。快点过，这样就可以放假了呀。这回家休息打发吧，打小小麻将噻。能呼吸到新鲜空气吧，这样对我就很好了。这样就是事业就落完了，就好的，就不少了嘛。要分店卖多一点吧，货真价实的东西，我想着叫大家都尝一尝，吃一吃。分手工的红薯粉条，把生活再过得更充实一点吧，更加幸福，孩子更加健康，中个彩票。凭啥觉得12月能这样对你好呢？12月都已经这么冷了，他凭什么对我不好呢？因为长得太丑了。我长得是比较帅啊。我对12月好，12月也会对我好的。因为我12月生日，所以幸运一点。因为我是地球的孩子。我都辛苦了一年了，也该休息休息了吧。因为已经是最后一个月了，再不对我好的话，要等到2015年才能对我好了。11月11的时候，有事了，没逃，准备等到12月12再逃逃。就是大学已经毕业了，希望自己赶快脱单。12月份这么冷的天，怎么脱单呢？我在前11月份的时候吧，就希望自己能够瘦一点，然后12月份的话，我觉得自己能瘦一点。我前11个月的愿望就是不要过12月，直接过春节，然后结果12月来了，所以这个愿望实现不了了。快来一个男朋友吧。想找一个暖被窝的。有人陪我过圣诞节喽！老板多放几次假，我回学校几趟找我的女朋友。12月换了一个新工作，然后新环境、新工作，好心情。12月份和我女朋友领证吧。在我11月份暗恋一个妹子，希望在12月份的时候能够跟她表白，并能成功。在这个12月份的日子里，我充满激情，感觉。对生活充满憧憬，生活太美好了。希望北京每天都像今天这么晴朗吧。把自己的本职工作干好，发个大棉袄，暖暖和和的就中了。我希望身边的我认识的人和我不认识的人都健健康康，快快乐乐。未来得有一份美好的工作在等待着我。12月份我已经脱单了啊，12月份然后好事连连，请12月份能再对我。更好一点吧，生意红红火火，多挣大钱就是最好的。因为也快我生日了嘛，过一个生日，然后希望自己老得慢一点。宝宝健健康康的成长，家里面的爷爷奶奶、爸爸妈妈都身体健康，和老公能够恩恩爱爱。12月份我来了，希望你能幸运的照顾我。12月加油，15年加油，15年加油。快到年呀了，都好过年，万事如意吧。我感觉就是12月份太冷了，太容易懒床了。我希望能够就是通过平常的一些努力啊，或者是能够更勤快一点，把导师的论文给做好。